你见过会蹦迪的鸵鸟吗？它晃动脖子，左右挥舞着翅膀，离远看就像蹦迪一样。为此，很多游客都会慕名而来，还会跟着学习鸵鸟的姿势，甚至有几位当地的村民还特意编出了一套鸵鸟舞来当做锻炼项目。鸵鸟看见大家这么开心，也甘愿当做领舞的跳了起来。工作人员觉得很神奇，不由自主地在鸵鸟面前模仿它的动作，但鸵鸟貌似有点认生，死活不肯展示给节目组看。就算打开车里的音箱，他也无动于衷。直到一个男人走来，他这才顺从地跳了起来。原来男人是这里的农场主，而鸵鸟之前有一位女朋友，因为一场意外不幸去世。从那之后，他开始郁郁寡欢。农场主可怜他，于是每天都要陪他多待几个小时。而在一次喂食的时候，他却惊奇地发现鸵鸟竟然会蹦迪，但始终没弄明白这是怎么回事。专家通过观察分析，这应该是一种孤独的表达方式。为了不让他继续孤独下去，第二天节目组就给他找了个女朋友。刚开始鸵鸟还有点害羞，不敢靠近这个新来的小伙伴，但他的表情看上去十分开心。为了感谢大家，他终于愿意在节目组面前展示下舞蹈了。我是小五，每天3个奇闻异事等你来看。